欢迎收看普通话新闻，我是劳旭文。今天新闻主要内容有：七届英式桌球世界冠军奥苏利云申请优才计划来港获批；香港和内地瓦解组织偷渡犯罪集团，拘捕201人；美国制裁近400个个人和实体，包括内地和香港公司，北京表示坚决反对非法单边制裁。各位，七届英式桌球世界冠军奥苏利云申请优才计划获批，已来港成为香港居民。入境处在社交平台发布奥苏利云抵港片段，见到他经香港居民柜台入境。Welcome to Hong Kong. Thank you. 谢谢。处长郭俊峰跟他对话，恭喜他经优秀人才计划入境。Oh, actually, you have already been to many countries and places in the world. Why do you choose Hong Kong as your new place of residence? I think, obviously, I've spent a lot of time in Hong Kong. Had many really nice trips here. Got some good friends here. I enjoy my stay here. And obviously, snooker is very popular here as well. 奥苏利云在去年香港国际桌球明星挑战赛记者会曾提及非常喜欢香港。而来港比赛时趁空档到西贡跑山，形容令他更爱香港。新一份施政报告提及，在优秀人才入境计划下增设机制，主动邀请顶尖人才来港发展，推进国际高端人才集聚香港。无线电视记者石路山报道。前年油塘一个建筑地盘有工字铁塌下压死一名工人，承建商精进建筑及分判商等认罪，判罚款13万元。出事地盘位于东园街，承建商精进建筑、分判商启益工程有限公司及两名涉事人士在意外后被乌鱼署及劳工处票供14项控罪，包括没有防止工人被坠下的物料或物体击中等。案件在观塘裁判法院提堂，各被告承认其中11项传票控罪，共罚款13万元，余下3项传票控罪或撤回。国家出入境管理局连同本港入境处联合行动，拘捕201人，涉嫌组织偷渡到香港。国家移民管理局公布，行动由中国出入境管理局牵头组织部署，由广西、广东公安出入境管理部门连同深圳边检机关及本港入境处共同执行，共抓获18名主要犯罪嫌疑人，查处86名偷渡人员，捣毁3个假证制作窝点，缴获多台假证制造设备，入境处也查处37个偷渡中转窝点，缴获一批假香港身份证，双方共拘捕201人。内地公安出入境管理部门是在今年5月发现涉组织偷渡赴香港的重要线索，并立案调查。出入境管理局表示，将继续部署指导内地公安出入境管理部门、边检机关，深化推进与港澳执法部门执法合作。强化源头堵截、陆海管控、口岸查控，依法打击偷渡活动。无线电视记者邢立博报道。海关在屯门公厦捣破非法制烟工厂，拘捕7人，明天在屯门裁判法院提堂。海关根据情报，周二傍晚采取行动，在屯门一座公厦单位发现一条非法制作私烟的完整生产线，包括设有卷烟机、包装机以及压缩机，也有大量原材料，搜出约330万支私烟、1100公斤烟丝，估计市值约2200万元，应课税值约1500万元。海关指，不法分子以500元日薪聘用持双程证、打算赚快钱的内地人，并在单位设置生活空间，降低黑工进出次数。工厂只会在日间运作，减低令人怀疑的机会。海关相信，已成功瓦解该地下制烟工厂，会继续调查，不排除有更多人被捕。科大研发出4个人工智能医学模型，包括协助医生透过磁力共振影像诊断乳癌的 AI 模型，准确率达到90%。
这个协助乳癌诊断的人工智能模型收集了五间医院超过一万名病人的乳房磁力共振 MRI 影像做训练，能协助医生快速区分乳房肿瘤属良性或恶性，并且预测患者对化疗的反应。病人无需进行病理穿刺化验。柯大称模型的准确度达90%，接近具有5年经验的放射科医生，诊断时间也可缩短3到4成。另外，包括病理辅助工具以及多模态语言模型，会如人工智能全科医生般解答问题、撰写医疗报告，也能根据医学图像为病人做初步的诊断。美国大选进入最后倒数阶段，总统拜登日前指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特朗普的支持者是垃圾，引发争议，被指得罪半个美国的人。特朗普借机造势，民主党的贺锦丽则与拜登划清界限。美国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特朗普周三身穿反光衣到关键摇摆州威斯康星州，他登上写着他竞选口号的专属垃圾车，又问记者是否喜欢他的垃圾车，指垃圾车是向总统拜登和副总统贺锦丽致敬。有记者提到，上周有喜剧演员在他造势大会上形容波多黎各是垃圾岛，特朗普则强调自己不认识对方，也从没见过他。 I love Puerto Rico and Puerto Rico loves me. I don't know anything about a comedian. I love Puerto Rico. Nobody's done more for Puerto Rico than me.特朗普出席竞选活动时笑指自己可能永远都不穿西装，改穿反光衣。他指支持他的人不是垃圾，又批评拜登和贺锦丽当美国像垃圾一样。 They treat you like garbage. They treat our whole country like garbage with open borders, with all of the horrible things they've done to hurt our country. And all of these things would have never happened if you had a different president.特朗普又指，一旦贺锦丽当选，他将会发起第三次世界大战。贺锦丽同日也到威斯康星州拉票。I am not looking to score political points. I am looking to make progress. 贺锦丽则同拜登划清界限，指不同意他的言论，又指自己会成为所有美国人的总统，包括没有投票给他的美国人。周日喜剧演员辛奇克利夫为特朗普助选时形容波多黎各是垃圾岛，拜登周二则反击指特朗普的支持者才是垃圾，惹起争议。他之后澄清，指此番言论是针对喜剧演员的支持者，而非特朗普的支持者。白宫发言人则指拜登的言论被断章取义。无线电视记者齐新达报道。美国大选系列报道，美国对中国货加征关税，部分美国货最终反而在中国内地市场需求减少。总统拜登执政近4年也未有推翻前总统特朗普提出的关税措施，有受影响行业指换届后前景仍不乐观。阳光是加州人自豪的天然资源，合适的天然气候成就这个葡萄佳酿产地。不过光华背后阴影未除，人为政治因素令加州这盘价值550亿美元的葡萄酒产业带来急剧转变。We tend to age ours a little while. Some people release them sooner, but they get the fuller body as they age. 特朗普2017年出任总统后，宣称为保护美国产业，对中国产品征收额外关税。中国其后反制，其中美国葡萄酒列入清单，3次调高税率到接近100%。美国葡萄酒出口到中国总额一度比高峰时缩减3/4，之后需求开始重拾升势。They look like it because they're all shriveled up. This is what was left, didn't get picked. But then once everything, all the leaves fall off, they trim everything back. 又一年秋收，4年一次的总统选举也按传统在农业最忙的时节后举行。当年发起贸易战的特朗普，这次争取再度入主白宫。这家开业即将50年的酒庄，在贸易战开打后，有4万支原本运往中国的酒要转为内销。It's a very
charged subject, obviously. It seems silly to squash the free trade between any country. I mean, it doesn't make any sense. It's obviously not just our industry, it's all industries across the board, but it just takes away the opportunity to share from one country to another. So it doesn't make any sense. But I think from a global standpoint, from a country standpoint, there's no reason we can't share resources and culture and everything else. I mean, it's a big world. 他们说，担心一旦特朗普再上场，问题又会恶化。而就算民主党能继续执政，相信也不会撤回一直生效的关税。而在两国贸易壁垒之间，香港继续是葡萄酒免税港，仍然是加州葡萄酒的主要市场和区内集散中心，优势维持。So it's very easy to ship wines here. That makes a big difference for a lot of people. I think also you have a fairly sophisticated consumer. The cost of doing business, the cost of farming, the land costs and so on in the United States tend to be fairly high. So our wines tend to be sometimes a little bit more expensive than other places, but we believe that the quality is also very high. And so we never really compete that much on price. We compete on quality. 他又说，内地和香港市场同样重要。无线电视记者冯庆慧报道。美国制裁十多个国家和地区的近400个个人和实体，指他们协助俄罗斯逃避美方制裁，被制裁的包括内地和香港公司。中国驻美大使馆表示，中方坚决反对非法单边制裁。美国制裁398个来自十多个国家和地区的个人和实体，这些被制裁的目标被指向俄罗斯提供先进技术，认为他们提供的产品和服务是为俄罗斯在俄乌战争中提供支持，以让俄罗斯能逃避美方制裁。路透社引述美国国务院官员报道，受制裁的数十家公司是在中国内地、香港以及印度，是这些地方单次被制裁数目最多的一次。其中制裁的香港注册公司有28间。美国国务院和财政部表示，这次制裁的中国内地和香港公司共向俄罗斯运送数千万美元的先进设备。另外，美国这次行动也制裁了俄罗斯、泰国、马来西亚以及瑞士等国家的公司。美国一直警告不要向俄罗斯提供如微电子产品等的先进设备，认为俄罗斯会将其使用于俄乌战争中。美国财政部在声明中表示，美国以及盟友将继续在全球各地采取行动，阻止俄罗斯获取发动战争所需的关键工具和技术。中国驻华盛顿大使馆发言人刘鹏宇表示，中方坚决反对非法无理的单边制裁，并指出美国一方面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另一方面对中国与俄罗斯的正常贸易进行不实指控，是典型的双重标准，认为美方极其虚伪和不负责任。无线电视记者周丹妮报道。欧盟向中国电动车加征反补贴税，其中受影响的上汽集团计划向欧盟法院提出诉讼。上汽集团生产的电动车在欧盟最新的征税政策中被加征的反补贴税税率最高，达到35.3%。上汽集团对欧盟的决定深表遗憾，计划采取必要法律措施，将会向欧盟法院提出诉讼，维护自身合法权益。上汽认为加征关税会增加欧洲消费者买车的成本，阻碍电动车的普及。另外，路透社报道，中方要求汽车制造商停止的支持征收额外关税的国家进行大规模投资。据报，欧盟早前就征税方案投票时，法国、波兰和意大利等十国投了赞成票。新闻报道完，感谢收看，再见。